好，然后想。我感觉我好像好久都没有录过视频了，也就是前两天才把之前去海岛玩的那些素材全部剪掉，然后这两天库存清完了，可以开始录新的了。这两天上海就是整个一个热死，然后从明天开始要降温了。本来明天晚上还想说在家做饭，吓我一跳。然后因为明天下雨，所以没有办法去买菜，就是今天中午午休的时候到这边来买一点东西，补充一下冰箱。那我刚本来说录一下做饭的视频，结果忘了。就已经做好了，然后想起来了。晚上做2个菜，一个芦笋炒肉，还有一个这个是昨天做过的，什么百香果酸汤牛肉。买了一个黄油年糕，酱。哎，我买年糕的时候还买了2个青团，都是豆沙的。然后说的豆沙就是蛋黄的，我不爱吃蛋黄的，就买了2个豆沙的。就早早都开始吃青团了。我发现我作为一个北方人，还挺爱吃这种糯糯的东西。我小时候几乎没吃过年糕。我们那边清明节吃什么呢？绿豆糕吗？我好像也没怎么吃过绿豆糕。反正青团还是蒸一下好吃。今天中午就是久违的发送出来的15饭，他前3天都要去公司打卡，就今天是居家，然后我们中午就跑得比较远。这家少城面馆，我们俩其实来吃过很多回，之前都没有录过。他点的是东坡葱油拌面，然后我点了一个花蛤，对，经常吃花蛤。这个接上这个。没想到今天天气不好，花还开着，没落完。但这边呢都落的差不多了，只剩这一株比较大的。上海的樱花花期是真的短。哎，猫猫哎，猫猫。我感觉踩这个好奢侈。为什么？还行。没了，郁金香只剩杆儿了。
它应该是昨天晚上下雨，然后所有的花瓣都掉了。我昨天来的时候，它花瓣其实就剩了。这个树真的很好看。下班了，今天说和阿春一起去逛山姆，本来说顺便带坏猫洗个澡，结果没约上。我们俩到那儿比较晚，人家都下班了，就是纯去买一点菜。我买了一个炸鸡桶，然后还有一瓶饮料。这炸鸡桶我到之前都在排队，然后刚好到我就不排了。上面这个炸鸡确实很好吃。超市现在都在上这种春菜。我本来昨天想买一点笋，没找到，然后这边好像也没有。2个试吃的青团，这是什么？马兰头。哦，蛋黄肉松。这个做的就有一种吃菜包的感觉。我感觉这个和迪士尼里面一模一样。小时候有这个我没有，买完了，就一眼扫过去就全是吃的。过了快。他脸上沾了猫砂。一起来逛猫舍，看一下它。之前买了一个香芋冰淇淋，够了吧？我们俩之前买过很多次，这个确实很好吃。有。薯条。中午回来下饺子。我今天早上一睁眼9点半了，就赶紧颗粒马化妆出门，锵锵在上班之前打上了卡，9点59，就命悬一线。然后早上没有拿相机，所以啥都没记。饺子下好了，一个是之前剩的水饺，然后这个是昨天在山姆买的蒸饺，就把它当水饺下了。然后这次调汁呢，除了之前放的酱油和醋，还放了一点老干妈。对，家里的这些东西确实消耗。这好吃吗？确实不错呀。下班了。今天来的时候没拿雨伞，然后下班的时候有点下雨，我只能这样淋着回去，还好不是很大。薯条。我现在晚上也不知道吃啥，就随便吃一点，搞一个面。然后我刚才炸了一个鸡，就是昨天去山姆买的剩下的鸡，然后还有2个肠。这个肠还挺好吃的，之前我们买过一回，很快就吃完了。我刚才做饭之前给他们放了罐头，明明给闪电另放了一碗，他非要吃薯条。番茄酱刚把我逮到在吃闪电，然后薯条现在在吃番茄酱，就都不用自己的碗是吧？
一只碗。今天早上的早饭搞了一个三明治，就是上面买的面包，然后加了一些之前的培根啊、菜还有蛋，然后还买了一杯咖啡。现在已经是中午的1点半了。本来今天说出来遛一下猫，去共青遛，然后到门口了，门卫说不能带宠物进去，然后我们俩拎了个小面包。这边有一家烤鸭店，还挺好吃的，来买一点烤鸭。刚才来的时候看见有卖鱼丸的，让阿忠去买2个鱼丸。我们回来的时候在这边找到了一个小公园，这边的公园是可以带宠物的，就在这边小遛一下猫。这是不是累了？有猫都这样，就是在家装不进包，在外掏不出猫。它就是放在地上，它就不动了，它就趴下了，就只能抱起来走。结果就是下午出去了一趟，也没带猫怎么遛，就买了一堆东西，买2杯奶茶，可能是最近在搞活动，然后别墅之家买了一杯麻薯，还有蛋挞，然后还买了黄油年糕，对，又是黄油年糕，还有一盒泡芙。我感觉他们家泡芙看起来没有爆薯的好吃，但是还是试一试。然后烤鸭，这个是10块钱的草莓，我好久没有见过这么便宜的草莓，就真的是被上海的物价 PUA 太久了。还有鱼丸，说是手打的。就每一个都很小，我还以为是那种大的包心鱼丸，我感觉那种包心鱼丸好像只有潮汕才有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。然后到家了，那只猫已经复活了，开始跑了。回来的时候看见番茄酱和薯条握在一起，就姐妹的一架一架时光已经结束了。吃晚饭，突如其来的晚饭，草莓，然后做了一个鱼丸汤，鸭子也热了，看起来还不错耶。好软啊！是的。今天的早饭三明治，昨天晚上搞了几个虾，今天早上火候没搞太好，有点糊。草莓还有咖啡，每天都是这几样。对，还有从北海道带回来的鱼饼，现在还没吃完。赏味期限过了吗？Come away, leave it all far behind you. Cause it's not who you are, and it's not what you wanted. And I can see the strength there inside you. Calling you, come 晚饭 away 吃 to 炒 your 饭， bright 我家里还剩了点青菜，然后装了一点米饭，炒了一下。但是这个米饭今天蒸的有点软了，就是哎黏黏糊糊的。女儿在门口是吧？你是不是想司机出去？啊？
阳自己不睡觉，而且你最近很多。中午吃饺子，把家里剩的饺子全部下掉了，大概有35个饺子，还挺大。到家了，哎呀，有人今天是拿着花去接我的。刚说呢，番茄酱就给这花上来了一口，让他咬的。就是一个对花感兴趣，一个对袋子感兴趣，别咬了。晚饭吃泡面，今天晚上没有大张旗鼓的做饭，所以是弄了个蛋，然后把剩下的青菜煮了一下，反正是库存鸡腿。看大片儿，看我打片有什么好看的？以心动花香，结果世界共鸣。本来想着今天起早一点，结果还是和之前一样的时间点起的，所以早上也没有时间录视频，就整了一个兵荒马乱，一直到中午，这个时候才有点时间拍素材。今天是清明放假前一天，最后一天班，坚持住，等下班以后就迎来了3天的小假。但是这3天其实应该人也挺多的，外面哈，我哪儿都去不了，也就只能在家待着了。就怎么说呢？每次感觉很多话可以在镜头前面说，但是镜头一举起来就又不知道说什么了。比如说现在，我想了半天，感觉好像确实没啥要说的。那就祝各位生日快乐！ Red velvet cupcakes for your day, 247A. Time to put the candles in the heart. 下班了，今天好像冲着在外面吃饭，就好不容易过生日，还是在外面吃一顿吧，吃点好的。我们俩今天说去吃肯上，就用舒芙蕾代替蛋糕了。他一下班就是占位子了，他那边应该现在已经等了我1个半小时了。到了，哎，竟然不用排队今天。我们俩本来没有坐到窗边，因为他们家今天人少，就换过来了。这就是早早来排队的好处，刚一坐下就是上舒芙蕾。早上我7点6点下班过来，也不用排。也嘿，排了几个分？5、6个。好久，3、4个。我们这次点的和上次不太一样，一个是番茄蘑菇牛肋条，然后这个是蒜烤蘑菇，这个是黑松露面，对，完全不一样，没有按照推荐的点。然后这个舒芙蕾我们俩已经吃的差不多了。So beautiful, the stars all ignite. Call all your friends right now. It's soon at midnight. Clocks ticking. 好饱啊！ Level 15. 你在说这条是吗？烫面。现在吗？逛一下面包店，然后发现这个叫杨大狗。我在这儿拆我同学送我的生日礼物，是一个这种有面包花纹的马克杯，它这个真的很好看呀。然后还有一个圆木的勺子，它的包装上是有日语的，我一度以为它是从日本背回来的。然后它的填充物是这种日本的报纸，搞得我在这看了半天。你要干嘛？你走开！有明信片，都是面包，太感动了。你主要现在对这个东西比较感兴趣，主要是这个。 这个杯子，这是我的那个包装。那你说。拍个合照，可爱的杯纸，可爱的花。还有这个是阿冲一下拉满，给我买了一个240色的彩铅，我感觉我能用到入土。昨天其实已经拆开了，它里面是上下2层的，一共是2盒4层，超级壮观。我从来没有买过这么多颜色的彩铅，吓死人了。哎，不对，它一盒里面是3层，确实了。
这个是黑巧，那个是蕾丝。薯条。范然后手上早上在摇我这个花儿，我昨晚上把它们插皮儿里了。今天早上发现这个头掉，就是一个像这种的大点花。早饭做好了，做了一个三明治，家里没有生菜了，对，唯一的遗憾。那这个水杯真的很貌美耶。开薯条，在开锁。哎呦，哎，它真的快开门了。它只是不够重，要是闪电那个情况压一下就下去。它就跳一下，然后挂在上面，咔嗒就出去了。这方面比它细。停猫场，看我们家停猫场，1辆、2辆，还有1辆在下面。我们今天要去一趟共青，因为上次带猫去没进城，然后今天趁人多去一趟。现在是中午的3点12，好，我们俩已经到共青门口了，体会一下这个人流。交警已经开始给车贴条了，可怕！今天人太可怕了。你要我拍吗？我要拍吗？里面都是花，花里面都是人。猫哎，不是吧？灰吧？啊？好乖哦。乖的。两。往上跑。哎呦，这边有一个马术训练基地，还是第一次到这边。它确实有马耶。窗外的人们匆匆忙忙，把眼光丢在潮湿的。看马场的白马。你的舞步划过空空的房间，对时光就变成了烟。爱人，你可感到明天已经来临？码头上停着我们的船，我会洗干净头发。发现一株长得很茂的樱花。那樱花开到水边真的很好看哎。买2个烤肠，猜一下多少钱？铃兰花哎，我第一次见活的。玫瑰还没开。上次来的时候，这里是没水的。对。大房间。啊，好棒啊，这样。现在是5点05，我们俩已经逛完了，要回去了。晚上去找泰哥吃烤肉。你看丁香都开了，然后康乃馨感觉比之前开的也大。到了这一块儿，我还没来过这个商场。不玩，外面人都坐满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取好号了，然后在叫号之前可以来逛一下这边的超市。哦，这个水，啊，国内第一次见。付方式支付号码，这个是支付方式，支付生活不止3秒。
我为什么出来要带袋子。我们俩来的时候刚好赶上他们打折，然后狂买了200多块钱。说那个我们这儿11、11流动。它这个屏幕有点小，就很难看到自己在屏幕上的样子。就让你点了2个。我们到了地铁门口的绣球，真的很好看。这些是我们从超市扫荡回来的，这酒本来有4瓶，然后在吃肉的时候喝掉了，所以剩了1个。我买了三明治，然后面包、海苔、寿司，全是寿司。今天的早午餐，再把剩下的肉和豆角炒了，然后还有牛肉和西红柿，这些都是昨天去超市买的打折蔬菜。咦，看起来不错哎。今天是清明假期的第2天，我们俩现在打算去环贸，因为昨天我说想吃提拉米苏，本来说去武官医院那边有点远，那家就不去了，放弃，另找了一家在环贸。它真的从我们现在住的地方坐到南京东路已经是我的极限了，最远也就坐到医大汇聚新天地，不能再远了。来吃这家的提拉米苏，已经做满了。巧克力打包好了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铁手去看小猫，不知道小猫今天在不在，体会一下旺达今天的客流，可怕呀！我们俩来喝铁手了，就人没有想象中的多，还好，在外面找到了2个位子。大众的冰美式，他今天给了一个这种托盘，还挺有质感的。这个是我的维也纳。上次来的时候知道他们家有维也纳吗？没印象。我以为这是个玻璃盒子，然后没想到它是个塑料的。对。喵。这还为了猫条，然后我的裙子被它抓了一下。可能拍不清，在那边台子上有1、2、3、4、5只，草坪上也有，那边也有，这边也有。对，这边草坪里也有1只。打算去打牌了，然后现在就来逛一下盒马，自己回家买一点菜。刚才下车的时候摔了一下，我不知道里面的蛋糕还好吗？哇，没想到这个时候还有樱花耶，而且好像是重瓣樱花，嫁接的吧？那边有粉色的，还有白色的花，好好看哦。今天晚上吃炒米粉，打牌了，晚上就我一个人吃饭。本来说想解决一下剩饭的，但是实在是不想开火了。然后又想吃炒米粉，就点了一份外卖。这个配菜是芹菜，我还以为是小青菜。趁我吃饭，说要在这边看一看，应该是想让我给他开门。拍下我和你看着夕阳的地方，为了留住你的眺望，捕捉的每一个瞬间。